找来给你吃，你都吃不下。不吃腿，只吃软的地方，你妈养你也不容易啊。咦，大一点的它就吃不下，还要撕得很小的才能吃。吃吧吃吧。吃饱了。让你吃虫，你咬我干嘛？你还是要自食其力啊！你总不能等着我。哎呀，刚喂你吃饱，你就拉我一泡屎。摸一下你，你不要咬我。哦，你要吃我手指头吗？我救了你，找虫喂你，你还咬我。你知不知道有个词叫恩将仇报？你是没吃饱吗？我对你以德报怨，你却对我恩将仇报。你还咬我，你赶快好起来吧，好起来自己去找吃的。我自己都泥菩萨过江，河山难保了。我能做到的也就是不吃你。一个人的粪便完全没有办法集成出来消炎。也许我还可以试试提炼钾盐。熬制钾盐需要澄清大量的草木灰水，我只有一个小罐子，太小了，所以我要做一个大的容器，这样可以把澄清的草木灰水放到这个里面，把这个8个月烤一下，它的柔韧度就会增加，它就不容易破裂了。然后边煮边加入草木灰水。我多放一点草木灰，这样的话，它澄清了以后就是饱和的草木灰水了。草木灰里面含有钾盐，虽然草木灰里面含有钾盐，但是它的含量非常的低。想要提炼钾盐，就需要熬煮大量的草木灰水。现在等它澄清了以后，把它倒在这个我准备的容器里面。现在这个草木灰水已经澄清了，但是它上面有一些很小的木炭，我要用这个棕榈树的树皮把它过滤一下。我现在继续往里面加草木灰，再继续加水。我要多加一些草木灰，这样的话可以确保它的这个草木灰水达到饱和状态。我先把这些草木灰水给它熬了，看能熬出来多少钾盐。现在把这个草木灰水煮起来。现在要把这个水煮干，要把这里面的水全部都煮干，不知道能熬出来多少钾盐。这个草木灰水里面主要包含的应该是碳酸钾还有氯化钾这一类的，它溶于水，把水煮干，里面的钾盐就会析出来了。我本来想利用旱厕积累一些消炎，但是积累消炎的办法失败了，现在只能熬制钾盐了。但是不管是钾盐还是消炎，吃多了都是对人体有害的。它虽然味道和盐很相近，但是它并不能够代替氯化钠。现在这个里面的水已经泡煮干了，现在加上一些。现在没有灶，直接放在这个火的中间煮，太不方便了。关键效率还特别的低，我的柴都已经快烧完了，现在再给它煮，继续煮。这个好费柴呀。
现在这个水剩的不多了，我怕把这个小罐子烧破了，我要把它放到这个已经破了的甲上烧。这个可以看到它的四周有一些白色的析出物，这个应该就是里面的氯化钾、碳酸钾之类的析出来的晶体。摸起来特别的细，有点像灰一样。虽然是澄清的草木灰水，但烧的时候这个火灰会飞进去一些，所以它不仅仅是假烟，还有一些灰分掺杂在里面。我现在尝一下它的味道。它的味道其实和食盐是特别像的，有点咸，有点苦，还有涩味。它的味道和氯化钠是非常像的，但是这个钾盐吃多了会患高血钾症，所以的话它并不能够代替氯化钠。我现在也只是用它来解一下燃眉之急，希望能够多抓一些老鼠还有鱼吧。